品古道穿行，领略围棋风情。大家好，我是孟泰林，欢迎收看本周五家精彩瞬间。本周第五位，咱们来看赵汉城围魏救赵。这个局面，直白的石和李昌镐刚刚靠出抢手，黑棋如果正面的应战，显然是过分。黑棋打了粘，白棋拐，此时黑棋的上下难以兼顾。而实战赵汉城点是围魏救赵的好棋，如果白棋贴，那黑棋冲，这两个子被连根切断，显然是白棋不行。如果团，道理也是一样。如果在没有这颗子的情况下，白棋将选择靠这个，黑棋贴，白棋断，这样黑棋的作战不利。但是由于有这颗子的存在，当白棋再靠的时候，黑棋就贴了扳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结果显然这颗白子是亏损的，白棋不行。实战的李昌镐只好无奈的选择了并，然后黑棋冲，白棋靠断，黑棋可以长。如果白棋团，大家可以看到黑棋可以拐了粘住。那么这个局部，黑棋的赵汉城合理的运用了每一颗棋子，如果像这样，显然是白棋不行。实战的白棋显然只好冲这个，那么黑棋断吃，然后白棋粘，黑棋冲，白棋打到三三，然后黑棋滚打包收以后，回到了最初的扳注。现成这样，黑棋在没有损失多少实力的情况下，变得非常的厚实，并且成功的分断了白棋，然后再回到中间的扳，成功的解决了最原始的问题。此处的作战无疑是黑棋取得成功。第四位来看谭笑连环劫简明制胜。此时黑棋刚刚提劫，右边的白棋面临打劫活，如果白棋简单找劫，白棋提，黑棋在左下有三枚劫材，而白棋仅仅在这地方有一枚劫材，显然是白棋不行。实战的谭笑扑制胜一手，如果黑棋提，白棋当然提劫，然后黑棋左下搬了提找劫回来时，白棋还可以提回来，这样局部就形成了一个连环劫。黑棋如果想吃白棋，必然要粘劫，然后白棋断吃，黑棋提，局部依然是一个打劫。而所不同的是，当白棋搬了找劫提回的时候是带响的，下一手就全提了。那也就是说，下到这个时候，黑棋全盘也已经没有任何劫材了，黑棋已经不行了。而实战的执黑的童梦成见到此手棋，也就爽快的认输了。第三位来看金针辉妙手退敌。此时该白下，大家可以看到中间的白棋大块不活，而提掉可以算是必然的一手。但如此，黑棋将抢到右边的冲，这里白棋虽然可以跑出，但是黑棋通过简单包扎以后走到左边的顶，如此局面将极其细微。而实战的金振辉在这一瞬间
发现了制胜一手，断。此处黑棋的味道极其恶劣，如果粘这个，那么白棋粘住了一吃，这边一挡，这五颗子就被鲸吞，显然黑棋不行。如果黑棋打吃，那白棋再回到提，如果黑棋冲，白棋再跑，形成刚才的局面，那么大家在这此时可以看到，白棋的粘将成绝对先手。而此处的粘足足差了三目棋，三目棋也就意味着本局获胜的一方将会是白棋。此时的黑棋只好愤然提掉，然后白棋又祭出了点的好手。如果黑棋提，那么中间的提和左边的尖将形成剑合，白棋的整块大棋将会活出。而此时白棋再抢到右边的冲，那么大家此时又可以看到断的妙位了。如果白棋直接点了冲，那么黑棋粘着先手，这也就相当于在这个时候黑棋并没有选择粘，而被白棋打吃，然后黑棋又在这里提了一个，显然白棋获得了大便宜。实战的黑棋在此时选择了宁为玉碎的下法，穿。白棋显然提，然后黑棋再冲右边，白棋抢到了中间的粘，黑棋飞出，白棋贴，黑棋虎，白棋靠，断，鲸吞了中间的黑棋。那很显然，此时的黑棋已经无以为继了。第二位，咱们来欣赏李智贤霸气侧漏的直线攻杀。此时的局面，黑棋刚刚打吃中间，很显然白棋需要在底下找回右下的损失。如果白棋正常的尖，黑棋尖了爬就是活棋，显然白棋断然不满。如果白棋靠住，黑棋尖了病也是活棋。而实战的李智贤尖，黑棋当然挡住，然后白棋先手尖之后，霸气的在左下靠住。此时黑棋只好挤了扳，然后白棋挖又是好手。如果黑棋此时吃这边，那白棋断，黑棋粘，白棋粘，黑棋挖断，白棋提，局部的对杀是白棋至少快一气，黑棋当然不行。实战黑棋只好吃这个，然后白棋粘，黑棋再提，白棋挤了一退，下成这样。大家可以看到，黑棋白棋通过靠了挖这种霸气的下法，不仅得到了脚上的实地，把自己的这块棋走得很干净，还将局部的黑棋杀成净子，真可谓是大获成功。而实战的黑棋只能依靠挖了断的打劫勉强度日。可问题是，黑棋即使打赢了这个劫，下面对杀也是双火，可以说下到这里黑棋已经大败了。本周第一位，还看谭笑依靠连环杀招勇夺冠军。此时局面细微，而白棋中间有断点，如果黑棋断，白棋打吃不行，黑棋粘，
白棋打吃，黑棋跑之后，白棋上下的断点无法兼顾。但是白棋有几个好手，如果黑棋不断，那白棋就吃掉了中间的黑子。实战的谭笑，靠！谭笑在此局部下出了本周最绝妙的精彩瞬间。此处的妙位，且听我一一道来。此时白棋当然只能粘，为了确保联络。紧接着，黑棋再回到中间的段，白棋当然挤。然后，黑棋下出了惊爆眼球的团。白棋只能挡住，紧接着黑棋胡不断，白棋当然打吃掉中间的黑子，然后黑棋自杀式的再团，太漂亮了，这一前一后的双团震撼了所有人的双眼，白棋当然只能吃，然后黑棋再回到下面的冲。大家此时终于可以发现靠的妙位了吧？如果你不做这个交换，黑棋将无法断开白棋，如果你靠，白棋又挡住，你将无法阻止我做出第二只眼。而实战冲的时候，白棋挖，黑棋打吃，白棋再冲断，进行着最后的挣扎，黑棋踢。由于中间是接不归，白棋只好踢，然后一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黑棋通过两招精妙的送吃，使白棋虽然提到了中间黑棋的四颗子，但是却只有一只眼位，那么此处下成了打劫活。由于黑棋全局的劫材众多，最后也是成功的吃掉了中间的白棋，最终大胜而归。漂亮的赢下本局后，谭笑也在本次红拿杯上一马当先，最终呢，也是以9连胜的骄人战绩夺取冠军。而凭借棋盘上的精彩表现，谭笑也成为了2度入选5家瞬间的第一人。在祝贺谭笑夺冠的同时，我也衷心的希望谭笑能够在今后的棋局上有更好的发挥，成为5家瞬间的常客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本周5家精彩瞬间，我们下周不见不散。不见不散 Beats Elvis Gray 不见